你是否有过这样一段刻骨铭心的记忆？你遇到了那个让你魂牵梦萦的人，你们相知相爱，从青春韶华步入婚姻殿堂，一起度过很多个平凡而又温馨的日子。后来你们有了爱的结晶，这个家庭又增添了新的活力。你们看着小可爱一天天长大，心中不停的期盼时光再慢些就好了。直到有一天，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毁掉了所有的这一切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科幻战舰，今天皮皮继续为大家带来加爱流降的一千种死法。上期说到小春在明朴井内发现驾驶舱，继续深入到了第二重井内，百贵因为被怀疑是约翰沃克而被逮捕起来。为了救出小春和查明真相，明朴和开动一起潜入了百贵井中，并在那里发现了驾驶舱。明朴和开动约定十分钟后将自己抽离，接着便潜入了第二重井内。第二重井和之前的井完全不同，明朴发现自己回到三年之前，妻子和女儿仍然健在，而且他还拥有了所有的记忆。为了避免之前女儿被杀的悲剧重演，明朴决定先发制人。他和百贵来到杀人魔单挑家中，这一回明朴没有直接干掉单挑，而是选择了和他决斗。单挑不愧是职业摔跤手，三两下便把明朴揍得很惨。不过明朴可没有说过这会是一场公平的决斗，他取出身上的手枪将单挑打了个半残，接着又用肉搏的方式送单挑领了盒饭。等到百贵进入屋内时，发现单挑已经被明朴虐杀致死。明朴提醒他地下室内还有其他受害者，百贵来到地下室，果然在那里发现了一个伤痕累累的女孩。这个长相酷似加爱流的女孩就是飞鸟井木纪。单挑被杀后，明朴和木纪都被送到了医院。明朴在医院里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他梦到有杀人魔来到木纪病房，但他击倒杀人魔后，杀人魔却瞬间消失不见。梦境中的木纪告诉明朴，这其实是他的一项特殊能力，他可以将自己的思维直接传递给周围人，其中自然也包括他的梦境。明朴醒来后到木纪病房求证梦境的真实性，木纪告诉他刚才的梦确实来自于他，他每天都得在梦境中忍受杀人魔的虐杀，而带来这一切的人正是约翰沃克。为了让木纪从可怕的梦境中解脱出来，明朴开始一个个清除和沃克有关的杀人魔，然而木纪却告诉他即使杀人魔被全部清除，他们依然会出现在梦中。更可怕的是，在这种永无止境的暴力摧残下，他会逐渐丧失自我，和这个世界融为一体。这可能会给世界带来可怕的变化，所以他需要明朴在必要的时候将他从梦境中解放出来，拯救这个世界。住院疗养的这段时期，医院里还出现了另一个重要人物，这个人就是现实中已经被杀害的白驹。白驹给木纪戴上了头盔，应该就是在测试网像女装置。剧情进行到这里，网像女和井的由来便差不多揭晓了。网像女装置背后的操纵者应该就是失踪的木纪，而所谓的井就是木纪构建出来的梦境世界。明朴治愈之后便回到了家中，不久后他得知了木纪失踪的消息，医院里的护士全都失去了意识，监控也发生了故障，没能捕捉到事发当晚的情况。为了进一步挖掘线索，明朴来到了开动的住所，没想到竟然在那里遇上了小春。小春也有着完整的记忆，他询问明朴是否和他一样来到了第二重井。沉迷于家庭生活的明朴不愿承认这个事实，然而当小春说出他所处的时间维度时，整个世界却开始崩溃瓦解。明朴知道这是时间矛盾引发的系统性崩溃，他急忙拿起手机打给家中的妻子，让他带着女儿出门避难。然而这终究是一场幻梦，往昔的回忆一阵阵涌上心头。明朴想起自己如何与妻子相爱相加，如何有了他们的女儿，直到后来女儿被单挑虐杀，妻子也因此而选择了自杀。从那之后就只剩他一个人孤单地生活在这个星球上面。明朴知道自己无力改变往事，于是决定趁着这个世界崩塌之前弄清约翰沃克的真实身份。就在他打算行动之时，开动那边约定的十分钟却到点了，他启动了抽离程序，将第二重井内的明朴抽离了出去。离开之前，明朴将自己的笔记本扔给了小春，让他继续调查沃克的身份。明朴自己则回到了百贵井内。回来之后，明朴又成了丧失记忆的名侦探。
而开动却说出了让人惊讶的事实，由于脑袋钻孔的原因，开动发现自己进入井内后并不会丧失记忆。他已经在刚才的十分钟内搜查了流沙坑内尸体，还在尸体口袋中发现了明瓢一家的照片。开动将照片递给明瓢，让他想起了自己的真实身份。随着真实记忆被唤醒，明瓢井内发生了史无前例的大风暴。井外分析者发现事态已经失控，尝试关掉网校女装置，然而却发现网校女不受控制，分析组只好联系松岗，重新回到了百贵家中。松岗重新侦查之后，发现百贵家的杀意粒子原来来自于明瓢的照片，这张照片正是明瓢之前唆使罪犯自杀时留下的，所以明瓢和开动所在的沙漠其实是明瓢的另一口井。井内的大风暴代表着网校女正在进行实时更新，明瓢这边的驾驶舱不知何时已经失踪，小春那边的驾驶舱同样失去了踪影。明瓢意识到他们可以通过网校女在两口井之间建立通道，从而救出小春，不过他们必须在沙漠中找到正确的方位。此时开动再次站了出来，这个表面含苞的侦探果然不是一般人，他对数字有着非凡的记忆，小春那边的数字迷宫全部被他记在了脑中。两人开始依照数字迷宫的方位在沙漠中寻找小春的驾驶舱，小春那边仍然在第二重井内寻找约翰沃克的真实身份。根据明瓢留下的笔记本，沃克故意制造了七个杀人魔，而且每个杀人魔都会在杀满七人后才会被警方抓住，这背后究竟有何用心呢？为了找出真相，小春找到了第二重井内的开动，他询问开动是否梦到过约翰沃克，开动回答说有过，而且还告诉了小春具体的时间。经过排查之后，小春发现在那个时间段可能睡觉的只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局长早赖普。もしもし。あ、もしもし。ジョン・ウォーカーさん。小春这边查清约翰沃克真身之后，沙漠那边也成功找到了小春的驾驶舱，将他从第二重井内抽离了出来。三人重新回到加爱流尸体旁，网校女装置也渐渐恢复了正常，分析组趁机将三人抽离了出来。小春告诉分析组，早赖普局长就是真正的约翰沃克。就在组员准备发起搜查之时，警局却突然断电，背后的原因自然就是早赖普局长。局长发现沃克的身份已经被拆穿，于是将网校女背后的飞鸟警目击释放了出来。觉醒后的目击将会给世界带来怎样的变化？明瓢是否能够将目击从噩梦中拯救出来？约翰沃克，也就是局长早赖普，制造杀人魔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下期节目将为您带来异度侵入的中篇解说，揭开最终的谜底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啦。喜欢屁屁解说的小伙伴，可不可以动一下你们的小拇指，长按下方点赞三连支持一波呢？这里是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